还要来看一个部分，我们来看的是那蓝绿其实这阵子在查贿选，蓝绿都有社会的这个问题，可是呢到底党中央处理的态度是如何？我们先来看到的是国民党的党主席朱立伦，这几天刚刚都在北围这个王宏威来车队扫街，可是呢大家要问的是国民党的前中常委萧景田他涉嫌贿选的这一个部分，像黄子哲就讲啦，这个不能够姑息养奸，不然是全党要陪葬的，朱立伦态度有拿出来吗？我们一起来看。拜托，国民党主席朱立伦陪着党籍候选的王宏威扫街拜票，一面争取支持，一面也要担心前国民党中常委萧景田涉入帮新科议员林杏儿贿选案引发风波，是否就怕影响选情？朱立伦四两拨千斤，国民党的立场已经非常清楚了。那应该最严重的事情，大家看到台南市正副议长的这个贿选案，那才是惊人可怕的事实。民国73年，萧景田涉嫌杀警案，以协助弃尸等罪被判刑2年4个月。多年来，萧景田更被贴上黑金标签，再加上这次涉及贿选案，颇具争议。不过朱立伦先前信誓旦旦，国民党排黑比民进党更严格。这次萧景田案虽然嘴上喊勿枉勿纵，却没实际开闸作为，难免让人质疑国民党排黑弄死给。好，因为我们要比较这个蓝绿，所以我们看其实国民党这边呢是有萧景田的问题，那他主要是因为他做了一件事情，所以呢对他没有信任感，他可能会有逃亡之余，一从自家的后面翻墙啊，是21号的事情，事隔多天被通缉之后，又隔了5天才到案，所以是重金800万元交保。而且呢，我跟你讲哈，士林地检署他是不满意的，所以他就讲了啊，你其实之前你有逃逸的这样的事实，归案之后讲法又是避重就轻，显然是畏罪避刑。那如果没有羁押禁见的话，恐怕是会有逃亡或进一步串证灭证的风险。他们是提起了抗告。那另外一个部分我们要看的是台南的正副议长贿选的这个疑云，那这边牵涉的人物就比较多了，我们先从萧景田的部分来开始看起。来，瑞德哥，因为我们在聊这一个案子的时候，那其实我们可以感觉就是奇怪，朱立伦好像那个态度啊，你不是说你们的排黑比民进党还要严格吗？虽然说萧景田他是自己已经请辞，包括中常委的部分，还有彰化县党部主委的部分，可是党中央不应该有个态度吗？其实说坦白的，我个人是蛮敬佩的。为什么呢？如果是在场的陈明义，他跟我一样是特战部队海龙挖兵，他翻墙过去，我不会觉得怎么样。萧景田60高，会被气炸吧呢？可能有抗议啊。真的没有啊，因为调查局就都要前门啦、啊。因为在调查那翻后墙过去，哦，这些国民党真的是卧虎藏龙，个飞檐走壁。过去有一个何志辉动过国民党的这个苗栗县长加这个立法委员，调查局咧引导门口叮咚叮咚，因为二楼跳窗门罩呢。跳到现在还没找到人，你知道吗？已经判刑确定了，所以国民党真的卧虎藏龙啊，你要不起飞檐走壁啊。不过也因为这样的一个动作起人疑窦，如果你是本来你先听到风声所以绕跑啦，还是说你另外有顾忌没有出来，那就算了。当那时候传来萧景田屡传不到，然后最后把他通气的情况之下，惊死人啊！中国国民党的彰化县党部主委，佮兼中常委，竟然被通缉，你知道吗？这个大事，这开什么玩笑？每个礼拜三国民党开中常会，过去在蒋经国两蒋时代，黑都等于是军机大臣，内阁在开会比行政院还重要，你知道吗？所以他的身份地位不一样。那么他又当过国民党的立法委员，有当过当地的彰化的副议长等等位高权尊呐、啊，因为又是一个政商两栖，非常有钱嘛。干那财产超过10亿吧，他的这个温泉会馆专北岛上豪华，啊个连锁彰化嘛屋。重点来啊，他花了整整39年的时间，我认识这个人对不对？社会新闻来的。他花了39年的时间，才从当年的杀警弃尸案被判2年4个月，好不容易脱身，然后呢，想尽办法漂白，还出了一本书叫《厚道》，为人要厚道的厚道。然后呢，人人好哦，人脉呢不断的经营，一看着人的笑啊那样、他想尽办法要往上流社会走，都已经走到国民党的中常委了。他怎么会为了这样一个案件，我行贿罪或者贿选罪也是很重啦。但对我来讲，我认为应该不是只有这样吧。
如果是这样，他毁掉他三十九年来想尽办法改变的人生吗？可重点来了。啊、如果跟这个没关系，请问他干嘛去躲了好几天？嗯，他躲到被通缉耶。对啊，我就不懂啊。嗯，然后你现在好自行到案了以后，又要被声押。我跟你讲，虽然后来是改八百万重保送加当嘛，对吧？啊，熊处比是被现在被检察官用证人传去的这个国民党的新科议员士林北投的林信儿说，这些人都跟我没有关系。那人家有人说萧景琏是他干爹，他说我从来没在人前喊过他干爹。那人后有没有喊过、啊？我不懂啊，因为他是我跟你讲，我们昨天邀请到士北的那个陈崇文，国民党的议员啊。对。那陈崇文是说，都是林信儿在外面讲说萧景琏是我干爹，是，反而是萧景琏没讲说这个是我干女儿。因为我不是当事人啊，因为林信儿又否认啊，我姑且相信他啊，但是他讲这句话，我就听了就觉得怪，说他从来没在外面说，那你在私底下到底是怎么跟他相处，还是你完全不认识他？我的功力完全不认识萧景琏，我的功嘛。啊、因为你说这些人都跟你没有关系，好，姑且相信你嘛。啊，因为我相信你哦，你可能是无辜的嘛，你还没有定罪嘛。那现在也刑事的部分也只是把它传作证，不是被告嘛。可问题是，那检察官有已经帮你提起这个所谓的当选无效之诉。哎，麦不要小看了，一审半年内一定要审结，二审高审了，等于一年这个案子就一定要审，而且二审就定谳了。你有没有这个当选无效，对不对？哈，一年就知道。可重点，我跟你讲，林信儿并不重要。萧景琏的在国民党内部的政治分量，还有彰化的政治分量，比林信儿大上十倍以上。问题是萧景琏为什么会做出这样不可思议？然后呢，紧接而来他的动作啊，他不见了，神隐了。你记不记得还有人传说，哎，竟然这趟啊去对民总司，我讲干么可能开关停刀？到底是涉案什么？难道最近在台北政坛私底下还有媒体圈私底下盛传的案外案？才是真正的重点。我不知道，我如果你单纯问我是不是卷入这个所谓的贿选一样，我认为萧景琏不需要做这些动作啊。然后还有，萧景琏的政治历练都已经几十年了，还会直接修的修到这个线头来，对吧？自己就卷进去，那真的这些年政治界就白混了嘛。所以是不是这只是其中一个印子，人家说是线头了，这个我不知道，但我只是觉得纳闷。根据我对萧景琏的了解，伊和你用心计较要改变自己的人生，怎么可能会为了一个说跟他也不熟，也不是叫他干爹，对不对？一个女议员，然后自己毁上大好前途，哎，不是只有辞掉中常委，国民党中常委跟彰化党部主委，他现在那个中常委是由黄少廷高雄市议员递补上去的嘛？那他等于是自己在国民党这边就断掉了啊，蛮不行的，因为这个案子搁判刑。啊，你也一世人对不？全部都毁掉了嘛，所以是不是另外真的还有其他的案外案呢？